泰国政府计划将原定于明年年底举行的大选延期至2016年，这意味着泰国恢复民主体制的进程将推迟。泰国副总理兼国防部长帕维27号针对媒体询问大选是否会延后到2016年时，回答称可能是的，如果到时永久宪法无法正式实施，民主选举也将延后举行。 帕维进一步指出，推选选举的原因之一是因为当前仍有与维稳委员会斗争的势力。帕维呼吁人们谅解推迟大选的决定，因为还需要一年的时间才能解决以前留下来的问题。除了帕维，泰国财政部长宋迈如全班也透露，他上周与总理巴育商讨大选课题时，确认了明年不可能举行大选，可能还要需要一年半的时间才可以。巴育总理近日称， 短期内不会撤销已经实施了6个月的军事戒严。虽然旅游业界频频呼吁当局解除戒严，以营造吸引外国游客的气氛，但最终并没有为此解除军事戒严。巴育政府推迟大选的决定，预料会使一再呼吁泰国紧速恢复民主制的西方盟友感到不满。